这本书。这本书呢，其实我前一本书写完以后呢，其实花了大概7年多才写完这本书哈。那所以我会跟那个季淑玲小姐说，我好像怀胎7年啊，然后再生产半年哈，因为那半年我在修改啊，做很多修订啊、校正啊，所以其实整个过程是就像生产一样的。好，那我想讲一下我这本书的缘起哈。在写完后现代与后殖民解以来台湾小说专论以后呢，我对于这个解严还有后殖民的议题感到意犹未尽哈。一方面呢，新时代诞生于解严之后，对于台湾如何从戒严过渡到解严、民主化跟后殖民化的过程并不了解。另一方面呢，戒严时期残留的威权思想和殖民心态则有待持续的批判。同时呢，前一本书呢，对于原住民书写和自然书写处理的略显不足哈。其实我在前一本书有处理到像那个武赫的余生啊，那武赫他写的他是一个汉人作家，所以他处理的算是一个原住民意识的小说哈。我没有一篇长文处理原住民作家，那我这本书就做到了哈。还有这个自然书写部分，而2000年台湾首度政党轮替之后呢，新的女性书写还有乡土书写的热潮呢，也是亟待研究。这本新书迟来的后殖民在论解严以来的台湾小说呢，就是为此而写的。8章分别纳入了重写台湾国家历史、原住民书写与自然书写、女性乡土想象的新貌、国族与性别的交缠交错4大部分。透过解读施淑清、李昂、田雅各、赖香吟、陈玉慧、胡明义、陈选后解小说，我想要继续探讨台湾后殖民在文学与文化世界上的诸多面向。若林正道曾经说，在台湾民主化就是台湾化。回顾台湾400多年来历经荷兰、西班牙、清朝、日本国民党统治的多重殖民历史，政权的意志往往没有真正的带来后殖民，让台湾人民当家作主，一直到解严以后才开始进入后殖民。相较于世界上很多国家呢，台湾的后殖民是迟到的，很多因素造成了后殖民的迟来。就原住民而言呢，由于各族的种族、语言和文化迥异，彼此隔阂争斗，一直到日治时期才出现了模糊的泛原住民意识。就早期的闽客移民而言，虽然对清朝的反抗不断，但是却一直到马关条约割让台湾，才有昙花一现的台湾民主国。日治时期，台湾民族主义处于模糊暧昧的状态，它主要系于1920年代知识分子领导的政治文化运动中所浮现的台湾人认同，与中国人或日本人有所区隔。例如当时的台湾议会设置起义运动等等1947年228事件让台湾民族主义出现，却被血腥镇压封杀，所以当时只有在海外发展独立运动，一直到1970年代台湾退出联合国，台美断交，流亡台湾的国民党政府失去了在国际上代表中国的法统地位之后，台湾民族主义才又在台湾党外运动里发生，而本土化也成了挡不住的潮流。1945年，国民党政府接收台湾，第2年立刻就废除了日文，制定北京话为国语。这个相对于日本统治台湾的时候，其实是他统治了40多年之后，他才废汉语，所以这个差别性是非常大的1949年，国民党政府迁台以后，开始戒严，并透过实行中国中心教育和文化政策，强烈的灌输中国文化认同，否定台湾的历史、语言、文化。因为台湾只是其反攻大陆的战居之地，接受日语教育的世代，因此就成了所谓失语的世代。台湾人被视为受日本奴化教育的人，闽客原住民的语言、文化、历史经验遭到严重的贬义打压。戒严体制下没有言论自由，国民党以党独大，长期的控制媒体和文化，透过228屠杀的阴影，还有白色恐怖呢，让人们噤若寒蝉，不敢批评政府，
国民党的党国教育之成功，一方面让社会普遍的去政治化，漠视人权法治，对从事政治与社会运动的人抱持怀疑的态度；另一方面，它让中华民国的神话牢不可破。许多人不知道有228，不知道台湾的历史文化、山川地理、国家认同混乱，而这也是台湾的民主化与后殖民者走得格外辛苦的原因。即使李登辉总统的宁静革命成功地推动宪政与国会改革，让台湾由中国中心转为台湾中心，迈向后殖民与民主。然而，台湾缺乏实质的转型正义，乃至于让殖民主义和威权的思想的幽灵继续存在。历史正义并未伸张，228屠杀的加害者到现在都没有被究责，白色恐怖的许多冤案也没有被平反，族群和语言歧视仍时而出现，原住民尤其受到歧视。而且由于我们对于殖民遗绪缺乏深入的探讨，反而不能从历史经验里面学习。2008年以来，台湾2次政党轮替之后，主政者的荒腔走板，更令人感到威权复辟、民主倒退。同样的，台湾的后殖民也在倒退之中。不管是 ECFA 或者两岸服务贸易协议的签订，都只看到政府牺牲了台湾的主权，断送了台湾的经济与生机。后殖民真的到来了吗？作为文学与文化研究者，我们需要思考什么才构成台湾的后殖民，以及如何在学术研究里面继续批判殖民与帝国。回顾台湾后殖民与民主化的发展过程，两者是难以分割的。架构台湾的政治后殖民与民主化，其很大的动力来自于反对运动；文化后殖民的动力，则是来自民间，包括反对运动推展的本土化运动，而其他社会运动也推动了民主化。李登辉的许多政策乃是对此的回应。随着80年代以来的民主化、本土化运动，台湾经济持续的稳定繁荣，以及新马克思批判以及后现代等激进理论的引进，在解严前后已经俨然形成了对于新的公民社会的想象。民主进步党在1986年成立，不但迫使执政党于第2年宣布解严，也促使了学运、环保运动、消费者运动、女性运动、农运、原住民运动、工运在解严前后有显著的发展。报业在1988年解禁，90年代初同性恋运动也开始兴起。出身印度的后殖民学者 Spivak 他指出呢，理想的民主国家会出现公民社会，公民会要求公民社会提供有关健康、教育、福利、社会安全以及公民性等方面的服务。可是弱势族群像同性恋女人、原住民、穷人等，却不能充分的取得这些权益。在解严时期的台湾脉络里面，由于政权和文化的霸权掌握在外省人手里，弱势族群其实还包括了本土的闽客语族群，因为他们的历史经验和还有记忆呢被官方压抑，在文化和政治参与上没有充分的公民权。解严以来，新的社会想象因此蕴含了将国家的定位从中国中心转移到台湾中心，让政权和文化霸权从外省族群手中逐渐释放的后殖民面向，而这些权力的重组，当然也使得族群的冲突浮上了台面。解严以来主导的社会运动以及文学主题，乃是构成公民社会的有关女性、同性恋、原住民、闽客等多元族群、多元身份认同。这些多元的身份呢，一方面受惠于后现代所强调的多元意识，另外一方面又趋向于后殖民所强调的重构身份，而颠覆了戒严时期的男性、异性恋、中国中心、汉人中心。而像眷村、新兴人类、在台马华等身份，它的意涵比较复杂，因为它分别涉及了离散以及跨国文化等议题。这些身份政治之间，不乏后现代与后殖民的角力。无论是张大春屏幕后现代小说中的对党国机制的怀疑批判，李昂、陈烨、武赫、杨照的228白色恐怖书写。袁重重、苏伟珍、朱天文、朱天心的眷村小说，施淑清、李昂、朱天心、平路、张元的女性小说，邱妙金、季娜伟、洪玲、陈雪、吴继文的同志小说，
田雅各、夏曼的兰博安的原住民小说，古贺的原住民意识小说，张桂兴、王景树的马华小说等等，都显现了众声喧哗。90年代，外文学门学者他们有一连串的后殖民辩论战，这是非常重要的里程碑啊！它启开了对于台湾作为想象共同体的深刻的思辨。90年代初，廖朝阳跟邱桂芬的后殖民论战延续了本土化运动，环绕在语言所蕴含的国民党殖民的议题。廖朝阳认为国语北京话呢是殖民者的外来语，而邱桂芬则认为呢国语在台湾已经演变为混杂语，它不再纯正，因此它也可以被视为台湾的语言。邱桂芬反对以台语取代国语作为官方语，他强调台湾是命运共同体，台语、客语、原住民语以及国语都是台湾的语言。同时，他反对扶老沙文主义，强调多元族群的概念。邱桂芬希望以台湾命运共同体的大方向来消除族群矛盾与冲突。然而，当时李登辉总统才刚刚启动后殖民的文化政策，让学校可以教授母语。如果不批判殖民者的语言和文化暴力，很难改变当时语言之间、族群之间的不对等关系。所以呢，廖朝阳就对邱桂芬有所批判，他强调被殖民者的主体性。90年代中期，在廖朝阳和廖贤浩的统独论战里面，廖朝阳是以台湾是空白主体的文化观来对抗中国文化民族主义。虽然他认为某种版本的中国文化依然是台湾社会主导的力量，但是他强调空白主体是创造一个可以让新的内容不断进来的文化。廖贤浩则认为，独派具有扶老沙文主义的倾向，以台湾意识压迫扶老以外的族群。他主张文化中国。在这场论战里面，还涉及了不同族群的历史创伤是不是可以抚平，以及正义与族群和解是否可能的问题。近以来，各族群的历史创伤都受到不同程度的压抑。简以来，不同族群的历史记忆书写包括228、眷村、原住民等议题，一方面挖掘族群创伤，另外一方面争夺对台湾历史的诠释权。这种争夺有点像是廖朝阳在2013年1月台湾人文学社主办的理论营里面所说的“共而不同，共而互斗”。然而，如果我们比较乐观看待的话，当大家竞相书写台湾的故事的时候，其实更加确认了台湾作为一个想象共同体，也就是Anderson 所说的小说再现了国家作为想象共同体。或许我们必须先透过共而互斗的过程，才可能走向族群之间试图了解每个主体的内在世界的阶段。越来越多作家呈现跨族群的视野。王家祥的《岛风内涵》描写了17世纪希腊雅人、荷兰殖民者与汉人的关系。施淑清的《行过洛京》透过一个身份低微的前旦来描写清朝时期台湾的汉人、原住民和统治者的关系。李昂的《看得见的鬼》里面呢，透过四只扶老族的女鬼，还有一只原住民女鬼的故事呢，从清领日治写到战后的台湾。扶老族的施淑清的《风前尘埃》里面，则重新想象日治时期台湾东部的太鲁阁族、阿美族、日本人还有客家人的关系，并且探讨战后日本殖民的遗绪。吴鹤的小说《余生》里面呢，这个汉人叙事者试图了解雾社事件的成因、意义还有后续的影响，而他也被原住民女子反批。应该反省汉人是自己历经中战228到白色恐怖的历史。汉人导演魏德胜的电影赛德克巴莱刻画雾社事件中的赛德克族、日本统治者还有汉人。而这个陈玉慧的《海神家族》呈现家族里面琉球人、福老族、外省人从日治戒严到解严的相互关系，还有这个朱天心的《匈牙利之水》，还有骆以军的这个月球姓氏，也都呈现外省人和本省人的内心世界对话还有互动。透过跨族群的互相了解，这些小说都更加扩充了台湾作为一个想象共同体的内涵。其中很多小说呢，都具有重构台湾国家历史的内涵。
本书的第一部分呢，重写台湾国家历史的2章，分别是以施淑清的《台湾3部曲》的第1跟第2部《行过洛津》、风前尘埃作为讨论的对象。一方面，因为2本书的台湾国族与跨族群视野，不但呈现了清朝和日本2种帝国统治者和被殖民的台湾人民之间的关系，也描写了原住民和客家人等弱势族群。另外一方面，则是因为2书涵盖的社会层面以及性别与阶级批判具有国史的厚度。行过洛津主要的情节聚焦于娈童、缠族还有阉割恐惧，因此它产生了奇观化的问题。同时呢，它对位式的呈现外来者与本地人、帝国与边陲不同却部分重叠的位置，呼应了当今中国中心和台湾中心的角力跟交涉，叙述着统摄洛津也就是古今的视野呢，构成了本书核心的乡土想象。在性别和国族的议题之外呢，它对于商业活动既认同又批判的态度，隐含了对于现代性的双重视野，暗示了现代性与台湾的复杂关系。风前尘埃处理了台湾文学很少处理的几个议题：日治时期的李凡、太鲁阁之役，日治时期花莲地区的族群关系，日本移民村，战后的日本殖民遗绪。小说对位式的重新想象日治时期台湾东部日本统治者与原住民汉人的关系，重新探索同化、皇民化、以殖民乃至于土著化所涉及的身份问题，呈现了殖民主义与国族、性别、族群身份政治，将台湾放在全球殖民主义跨国脉络，并且描写战后台湾、日本、韩国的对于殖民和帝国遗绪的复杂态度。原住民书写跟自然书写是台湾后殖民书写很重要的一环，都涉及了对于殖民现代性的再思，两者也有一些重叠像这个自然书写、原住民书写都是一种乡土书写，但是都扩充了原先乡土书写的内涵。80年代中期，原住民运动兴起，结合了文艺创作还有政治行动主义的原住民书写也就随之而起，批判国民党殖民，也批判汉人的沙文主义。散文方面呢，泰雅族的瓦利斯莫干，台湾族的利格拉勒、达悟族的夏曼兰波安，以及卑南族的孙大川的很多的作品都是自我另类民族志为什么这样子翻译他本来民族志通常是人类学家对于一个非他族群所做的这个研究那可是如果是原住民自己在写民族志的时候呢，他就摆脱了那个他是客体的这个位置他变成主体，他不是主体也是客体所以我把它翻译成自我另类民族志那这些民族志呢，是汉人的原住民知识分子，他回到了部落，重新学习自己的历史文化，回应主的霸权，折冲于部落与都市之间。在小说方面呢，布农族的田雅各、拓跋斯、塔玛匹马的2本小说集《最后的猎人》情人的还有情人的妓女呢，都描写原住民社会在殖民现代性下面的危机还有回应。夏曼兰波安的《黑色的翅膀》刻画4位达悟族小男孩的成长过程。布农族的霍斯路曼伐伐的玉山魂，透过一位少年的成长过程，描写布农族部落的这个历史。布农族的野寇索克鲁曼的东古沙菲传奇，重新想象了布农族的神话传说，创造了一个充满诗情精迷鬼怪禁忌的魔幻世界。卑南族的8代的走过呢，描写一位排挤卑南族的老兵，历经了日治、国民党、共产党颠沛错乱的一生。瓦利斯诺干的小说集《城市残酷》，刻画外移到都市的原住民的困境与挣扎。而兴起于80年代的这个自然书写呢，则是与这个70年代国民党政府遭逢一连串的外交重挫，失去国际间代表中国的法统地位息息相关。知识分子透过对台湾环境的关怀，
展现其转向对台湾地理与自然生态的认同。简以来的徐仁修，像徐仁修、王家祥、刘克襄、孟东篱、洪素丽、林佛、廖鸿溪、吴明义，都是自然书写的散文大家。有的批判环境污染或者破坏，有的带入文物学家史的观察。小说方面，刘克襄、王家祥和吴明义的小说都有许多自然书写的成分。刘克襄的动物小说《蜂鸟匹诺查》，还有座头鲸、赫连默默，分别想象以蜂鸟还有鲸鱼为主体的感知和经历。王家祥的《岛风内海》以魔幻写实的手法渲染有关鲸鱼牧场，还有黑森林的这种神话气息，摹写希腊雅族的泛神论。王家祥的奇幻小说《海中鬼影》Siren， 吴明义的科幻小说《复眼》，还有《睡眠的航线》，都批判人类中心主义所造成的环境污染还有破坏。Siren和复眼呢，分别连接到小琉球的乌鬼族传说，还有泰雅族的生态知识，都介于了人与自然和谐相处的可能。王家祥的山与海，吴明义的本日公休虎爷里面不乏对台湾山与海细腻的描述而这些在铁雅各、夏曼兰多安等原住民小说里也很常见，体现对台湾土地的关注。本书的第二部分呢，原住民书写与自然书写的2章，分别以田雅各的拓跋斯塔玛披玛最后的猎人安魂之夜，以及吴明义的虎爷厕所的故事复眼人为对象因为一方面是因为田雅各是原住民书写的先行者，而吴明义则是自然书写健将。另外一方面，则是因为田雅各的3篇故事呢，深刻地呈现了原住民社会在殖民现代性下面的问题与对应，而吴明义的3篇故事当中的魔幻乡土生态视野，则展现出对神秘与现代的暧昧矛盾。拓跋斯塔玛披玛最后的猎人和安魂之夜呢，既是自我另类民族志小说，也具有现代小说的反恨与自觉。叙述者则从原住民和汉人2种不同的语言文化和世界观之间处理文化翻译的问题。面对文化危机，叙述者以部落为文化复振的中心，但同时也与现代性重新协商。虎爷厕所的故事，还有复眼人，呈现了现代生活的某些神奇瞬间，人类所展现的一种模拟的能力，还有被模拟的对象，探索人跟动物、人跟自然、人跟神之间的不挂号可沟通性，就可沟通也不可沟通自然界的仪式和民间信仰的神秘实践被紧密地勾连到神秘与乡土，而与殖民现代性对立。但是小说又暗示了乡土文化在某种程度上挪用或改变了殖民现代性的遗产，将之吸纳。乡土书写呢是台湾意识的堡垒乡土这个词呢，虽然有时候被视为乡村的同义词，在现实上其实并不是一个固定的所在。乡土象征了家国、家园连接到土地和身份认同。日治时期和戒严时期都曾经发生乡土文学论战，前者是对抗日本的同化主义，后者是对抗当时西方的文化帝国主义。1970年代末期的乡土文学论战，是在西化所造成的文化危机之下所爆发的回归乡土诉求。当时大多倡导中国民族主义和历史叙述，然而叶石涛却石破天惊地主张，台湾文学乃是从荷兰殖民时期开始以台湾为中心的文学，已然把台湾视为国家乡土。在黄春明、王真和、王拓、宋泽来等作家的乡土小说传统里面，乡土常常代表了救赎乡土的背景往往是农渔村或者是小城，相对的都会，尤其是台北，则经常代表外来统治者资本主义的势力范围。乡土所代表的正面的稳定的社群力量、价值，还有真实乡土之内部问题，还有殖民现代性之下所遭遇的问题矛盾的并存。而萧丽红、李昂等女作家的乡土想象，则批判性的带入女性与土地父权的复杂关系。90年代
陈烨的《泥河》，蔡素芬的《盐田儿女》，林烟的《师生画眉》，李昂的《迷园》里面呢，由于资本主义所造成的城乡关系改变，女性乡土想象更趋于不稳定。名媛进一步的把乡土想象结合了台湾历史记忆，还有这个国族寓言。2000年以来呢，陈雪的桥上的孩子，还有陈春天，赖香吟的岛屿，热兰遮，李昂的看得见的鬼，施淑清的行过洛金等，女性乡土小说，它的场景如果不是游移在农村和都市之间，就是历经前现代到现今种种变迁的武商者，显现这些作家并非怀旧式的建构一个理想素朴的乡土，而是将乡土的放在现代性或全球经济活动的脉络下。换言之，他们的乡土想象掺杂了对现代性或全球化的思索。女性乡土小说少不了对性别议题的敏感，这些小说对性别的批判，更让乡土书写免于被浪漫化。本书的第3部分，女性乡土想象的新貌的2章，分别以陈雪的《桥上的孩子》陈春天，以及赖香吟的《岛》热兰遮与李昂的《看得见的鬼》为研究对象。因为这些新的女性乡土想象，透露出对地方性别与记忆的错综复杂的反思错综关系的反思，常常是从已经移居台北深谙资本主义运作的眼光，有的回溯资本主义和父权制度下充满多重冲突与纠葛的乡土经验和历史记忆，有的借由回溯台湾这块土地上不同族群400多年来的历史经验和乡土记忆来寄予国族寓言。桥上的孩子和陈春天中呈现丰原夜市和神冈乡下的地方记忆，下层女性遭逢的性别与阶级压迫，以及阶级爬升后如何交涉于城乡之间，透过重新记忆和批判式的重构，让土地认同再度变为可能。女主角和资本主义斗争，但同时也对之抗拒。岛跟热兰遮，它是以当代台湾为背景。他采以隐喻的手法，探讨台湾当前的岛屿性格，以及对于台湾岛的母体想象，描写疏离于乡土的女性叙述者，怎么样透过怀孕以及返乡呢，重新认同了乡土，借此召唤台湾国族。看得见的鬼呢，则是将背景放在300多年前一直到现今的鹿港，透过5只女鬼所遭受的迫害、压迫，还有颠覆父权的故事。来侧写300-400年来台湾历史和土地上的变迁，寄予台湾国族寓言。无论是重写台湾历史、乡土书写或自然书写，前面说的很多小说呢，都有台湾国族主义的寓意。其他像是宋泽来的《血色蝙蝠降临的城市》，施淑清的《微醺彩妆》，李昂的《鸳鸯春扇》，郑清文的《青椒苗》，平路的婆娑之道。也都是有台湾国族寓言。228白色恐怖的小说也有很多是含有台湾国族寓言的，像是战前时代叶世涛的《台湾男子简骂逃》，钟兆政的《木涛》，李乔的《埋冤》，1947埋冤，战后世代陈烨的《泥河》，李昂的《迷园》，自传楼小说，彩妆写记。武赫的调查叙述，杨照的暗巷迷夜，施淑清的三世人，陈玉慧的海神家族，赖香吟的虚构与纪实。这些小说有的直接控诉国民党政府的腐败、歧视与压迫，导致了228事件爆发，以及后来的血腥镇压；有的刻画228事件的脉络或事件中的4大族群、不同阶层、性别。有的描写228遗眷所遭受的监控、骚扰和社会歧视，有的呈现228成为禁忌之后的记忆断裂以及解除白色恐怖的困难。学运世代的赖香吟则是在虚构与纪实里面连结了学运和反对运动，并在翻译者和喧哗与引领里面探讨台湾国族运动者的艰辛和个人感情上所付出的代价。许多小说都呈现了国族与性别的交缠交错，例如《迷园》将女主角恋父
洋剧崇拜和胜利的心理，勾连到228台籍精英的伤痛，还有80年代台籍红顶商人的崛起。彩妆血迹里面呢，白色恐怖受难者的遗孀，同时也是反对运动的支持者，在为死去的这个同性恋儿子举办私人祭吊祭仪式，暗示男同志的衣柜状态，这与当天228公开吊祭形成对比。但是小说又暗示国民党旧势力对于228的扭曲否认和忽视，又与同志被关入暗柜呢，形成一种交相指涉的关系。海神家族里面呢，女性叙述者的福老族的外公呢，在228中遇害，那他的二叔公是台共，外省人的父亲则是因为冤狱而被以匪谍的罪名入罪。叙述者因为白色恐怖还有父亲的家暴而有杀父的情节，但也因为白色恐怖而长期不知道外公和二叔公。更曾因为戒严时期国民党的仇日教育而认为琉球籍的外婆像日本女鬼。虚构与纪实里面呢，这个就是赖香吟小说这个女性叙述者则是本土的女性知识精英，却直到解严前后借由书写才感知到戒严时期的政治经济，发现自己被殖民，缺乏文化的主题性。而赖香吟的这个翻译者里面呢，女性叙述者猜想父母是因为从事反对运动而承受很大的压力产生了局域。母亲爱上了友好台湾的日本友人，却因为顾及了反对运动而不敢表白，乃至于抑郁的自杀。叙述者则是徘徊在对父母还有日本义父的认同跟质疑之间。小说借此隐喻了台湾历经各种殖民政权的创伤，在身份认同上的苦恼跟迷惘。整体来说，这些小说探索国族与性别的交缠交错，一方面显现台湾国族主义之必要，另外一方面也显示光是台湾国族主义还是不够的，性别、性取向、阶级等议题的同样是非常重要的。本书的第4部分，国族与性别交缠交错，的2章呢，分别是以陈玉慧的《海神家族》，还有赖香吟的虚构与纪实和喧哗与名鼎作为研究对象，因为这些小说所呈现的国族与性别的交缠交错，深刻地处理了从戒严过渡到解严的感觉结构，显现出白色恐怖所造成的家破人亡或者内在殖民的问题，指向转型正义之必须。海神家族是以家族史来隐喻台湾多族群的复杂历史，呈现族群之间和内部的某些冲突，但是因为不同国家认同下时间性的差异所造成的。小说一方面透过呈现跨国流动中国族族群和性别的交缠，显现国家不是同质的，而是含纳不同种族、性别、阶级位置。另外一方面，他批判造成目前台湾既像一个国，却又不是一个国的国家认同以及白色恐怖的问题，暗示不同族群，这个是引用他说的话，暗示不同族群性别的历史记忆仍可以互相对话，提供借鉴与反省。而虚构与纪实和喧哗与名鼎，则是呈现了知识精英和底层人民所感知的后殖民的迟到，以及他们对于后殖民的参与或回应。2篇小说一方面透过公司领域的错综纠葛，呈现解严以来迟来的后殖民，还有不同的族群、政治与性别身份的知识精英的关系，并透过虚构或回忆反省国民党威权统治的感觉结构。另外一方面，2篇小说暗批后殖民国家主义，并没有完全解决底层人民的问题，而其所彰显的乃是社会改造的速度不如预期，在英雄叙事之外的许多焦灼与挫败。2篇小说对于后殖民的迟来的后殖民，还有当下为什么还需要继续批判威权与殖民，提供了重要的图像。我把这2篇有关于这个赖香吟的虚构与纪实，还有喧哗与名鼎这个论文，我把它放在小说整本书的最后一章，是因为这2篇小说呢非常深层它这个深层的视野召唤了解严前后对于公民社会的热切期盼，还有批判他们尚未完成。如同赖香吟在接受访谈的时候呢，他指出
当时追求主体性的狂热呢，曾经让抽妙金100%追求，却输了会。转型是正义的缺乏落实，是让公民社会未尽成功的主因。这也使得2008年以来，台湾被一个高票当选却虚假无能的政府所绑架，民主、人权、司法、经济、教育、薪资、环保，样样倒退乃至于新的公民运动再起，从反国光石化、反媒体垄断、反瘦肉精美牛、反美丽湾、反核、反拆文林月、反大湖圈地拆屋、反同众说虐杀，到反服务贸易协议、反滥权监听、反毁宪乱政，不一而足。人民对于社会议题的关注是台湾公民社会最重要的基石表征而公民社会这是台湾民族主义最好最稳固的基石。文学艺术没有办法脱离社会的脉动。解印以来，许多小说对台湾国族与环保、性别、性取向、阶级、人权、弱势族群等社会议题的关注，显示文学也是推动社会改革的重要文化论述。那我援用了很多西方的理论包括这个萨义Spivak、巴巴、Clifford 然后 Pencha 马来西亚华裔的理论家然后这个Pratt 然后 Ehrlich 然后 Freud 巴特然后班亚明本土的廖朝阳邱桂芬廖炳惠叶石涛孙大川金子熙，他事实上是台湾出生的Leo Chin 英文很有名的，真的很有名。陈培峰等学者的理论，一方面是跟他们对话，另外一方面也是希望能够深化对台湾文学和文化政治的探讨。这8章虽然是属于这个4大部分不同的部分，可是事实上议题是环环相扣，彼此形成辩证或呼应的关系那第7章呢，我曾经在这个2013年呢，在以主题演讲的形式呢。宣读于这个国科会人文处99到100年度外文学门专题计划研究成果发表会，其他的7篇都刊登于这国内外的一级期刊。那其实我都经过修订其实那个就是审查通过之后呢，半年我再修订，我就发现前后上面在不同时间写的，毕竟还是有一些立场上的不太一致，还有一些想法经过了时间的这个反刍之后呢，觉得好像那个原来的说法不太好，所以我又做了蛮多的修订那其中呢，第3章还有第4章呢，都本来是用英文发表的所以那个现在都是中译那我非常感谢梅嘉明教授把本书列为台大出版中心的台湾文学与文化研究丛书那还有这两位匿名者给我很宝贵的意见还有我非常感谢那个出版中心技术的一些小姐的编辑跟校对那其实这是属于这个3个国科会的计划那还有很多的研究助理帮了我很多忙，还有台大图书馆，还有我姐姐的这种支持我现在有多少时间？好，那我稍微讲一下这个每一篇的大概的内容第一篇这个施淑清行过洛金中的历史书写与乡土想象那它是描写这个200-300年前清领时期的洛金重建被日本和国民党政权所抹除的历史记忆。借此，它同时记录了整个台湾移民史，还有台湾的历史针对帝国统治下的台湾呢，行过洛金主要采取奇观式还有对位式的历史书写。它以并置对照的方式呢，呈现外来者跟本地者帝国与边陲相异却部分交织的观点。一方面显示了帝国影响边陲，乃至于帝国与边陲的历史书写有重叠之处，无论是南旦、娈童、缠族、黄宗树，甚至风水，都跟移民由帝国来到边陲是有关的另外呢，它又凸显出呢，帝国与边陲不同历史观点相互比较的必要性帝国的官员眼中，边陲是原始民风强悍，不合体统，女性越轨，文化低俗。可是，在边陲在地人的眼里呢，则是认为这个帝国没有心治理边陲，乃至于这个
治安、族群还有这个贫富阶级等社会问题丛生，反乱不断，而人民只能靠着械斗还有地方势力来维持社会秩序。所以这些不同的经验构筑出一组交错重叠的历史。那奇观式的历史书写呢，与对位式的历史书写是有关的哦。对于这个朱世光里面的一个清朝的官员来讲呢，台湾的风土、植物、文化和建筑都构成奇观，它是跟原始、野蛮、粗俗相连接的啊。那但是呢，书中却同时将缠足、男旦与娈童的受虐过程奇观化，使它成为一种落后传统的象征啊。对于受过当代性别意识洗礼的读者来说呢，这铭刻了现在与清领时期台湾的差异，但是那些都是从中国来的啊，所以那些东西是落后的啊。所以不同观点的这种奇观化呢，暗暗透露了中国中心跟台湾中心的角力啊。好，那我们跳过。那我现在谈一下那个施淑清的风前尘埃当中的另类历史想象。无论对于后殖民国家或者后帝国而言呢，殖民记忆都涉及了跨国联动。风前尘埃充分彰显了日本帝国与台湾殖民地社会之间重叠的社区。吴贤晴子回忆1973年来台寻根之旅，仿佛带领了跟他一样对日治时期台湾陌生的读者呢，启开了被埋藏的历史记忆，让我们交错在吴贤晴子在台湾的访查、想象、回想，以及叙述者呈现的日治时期日本总督巡查、人类学家、客家人、太鲁阁族、阿美族之间啊。而他参加的一个美国大学博物馆展览的战争和服展，则凸显了战争记忆，并将台湾放在日本帝国与不同殖民地之间相互的复杂关系。在几个层面上，风前尘埃的另类想象具有特殊的意义。首先，他透过当代的视野回到日治时期，对战后接受国民党教育的时代，犹如去重建一个被刻意遗忘的世界。尤其他以日治时期的李凡还有太鲁阁之役做一个焦点，并放在日本帝国与全球跨国殖民主义的脉络，以及它呈现当代韩国与台湾对日本殖民遗产的不同态度，都深具全球化下的跨国视野。其次呢，风前尘埃里面交替的惊喜，刻意选择一个在日本长大的湾生第二代女子，追溯家族在台湾的生命历程。这样的视角本身也很另类，因为台湾很少讨论台湾生的日本人或台日混血。由于对日治时期的陌生，许多人不知道当时日本政府在台湾设立移民村，台湾很少人探讨战后日本怎么样看待日治时期的台湾，而战后的日本也忽视了日治时期台湾。第三呢，风前尘埃回到了日治时期不同族群与日本殖民统治的关系，重新探讨了同化、皇民化、抵殖民、土著化所涉及的深刻问题。这我跳过。田雅各短篇小说中的自我另类民族之表达与文化翻译，这3篇小说中大部分的对话和内心独白，实际上原来都是用布农语可是叙述者必须把它翻译成中文来呈现叙述者经常是以不惊动读者的方式直接呈现中文翻译。然而呢，人物对于原住民统治传统生活的分歧的观点，凸显了布农族猎人80年代国民党统治下的主人观念的冲突以及部落内部的世代冲突。我认为有鉴于当时原住民的边缘化以及外来位指的是它翻成中文之后看起来好像是外来的这样叙述者看似流畅的翻译，它的目的是要跨越文化差异，让汉人读者能够进入原住民的世界。尽管如此呢，叙述者有时候还是借由呈现不可翻译性来透露出文化时间性的分裂，并加以协商田雅各的3篇小说中的多元观点，显示出殖民现代性对原住民社群的影响。同时，3位叙述者都摆荡在族群的骄傲和黄昏意识之间，这样的犹豫不定是无法避免的。因为1980年代台湾原住民运动带来了新的可能性，但同时又必须面临两难的窘境
而这在世界上很多地方的原住民运动中也相当普遍哦。那我们跳到下面，对神秘与现代的暧昧矛盾哦，吴明义的小说班雅明有关于模拟和语言的理论，特别有助于彰显吴明义对于神秘的描写的力道啊。在阐释吴明义故事里面对神秘与现代的暧昧矛盾，跟这个班雅明的理论做对话的时候呢，我也指出班雅明作为一个伟大的现代性理论家，同样对神秘与现代抱着暧昧矛盾的态度，但是。吴明义对于现代性的批判，还包括了对殖民主义的批判。台湾意识的兴起，对于重建德勒所说的直基于地方的想象非常的重要哈。一如德勒所说，地方作为暗喻，暗示了基础由下而来，外围有着柔韧多孔的边界疆界，并不对地方以外封闭民间信仰和生态关怀都与直基于地方的想象有关。前者是有关于乡土传统，而后者是关心土地吴明义的原创性是在于探讨大自然的仪式和民间宗教的奥秘实践中的神秘力量，将它视为面对殖民现代性的本土抵抗之一部分。然而，它并不是一味的倡导一种殖民现代性之前的纯粹原始状态。借由在故事里面呈现对于神秘与现代的暧昧态度，它暗示虽然本土抵抗对于建构台湾及族群的主体性不可或缺，可是殖民现代性还是持续对这些结构有着重大的影响。好，乡土想象中的新貌，陈雪的桥上的孩子，陈春殿中的地方性别记忆这两本小说的乡土想象呈现了对丰原夜市和神冈乡下错综的地方记忆，皆与性别压迫的交缠以及乡土认同的复杂女主角身为穷人家的长女，受制于传统的乖女人好姐姐的观念，被迫提早长大，结束童年，并且在母亲离家之后，替代母亲照顾弟妹，甚至踩到父亲猥亵。因此，她的种种对逃离的向往跟行动呢，都是女性主义式的反抗。而她的规范，与其说是回归乖女儿、好姐姐的角色，不如说她是对于重建家或社群的憧憬。她倾吐昔日的怨怼跟愤怒，透过重新记忆和建构的过程，意义与关系已经经过再造，促使新的土地认同变得可能。这种逃离与规范的矛盾解构与重构社群的过程，属于低下阶层女性主义者的特殊的挣扎，相当不同于90年代台湾媒体上比较风光的自由派女性主义那种属于中上阶级强调个人主义式独立自主的主张。好，女性乡土国族无论是赖香吟的岛与热兰遮以古见今，借由探讨岛屿性格，由台北南下深入安平古堡的惊喜，透露出对台湾殖民历史记忆的以及土地上自然人文变迁的关注，或者是李昂看得见的鬼以古见今借由女鬼想象的来改写乡野传奇，史诗般的呈现汉人移民与原住民反抗清廷的历史，以及入港人文地理的变迁一直到今日的台湾都显现2000年以来一些台湾女性乡土小说走向了地质书写、辅助化和国族寓言化。好像时间快到了。好，海神家族里面把这个林子这个琉球外婆这个林子跟还有叙述者跟妈祖连接，一方面是援引妈祖的慈爱包容以及救苦救难的守护女神形象，另外一方面加入了女性意识，改写被儒家化的妈祖还有妈祖信仰，强调女性力量。叙述者反家暴、反父权以及林子的性自主，坚持让心如父不详，都改写了妈祖贞德孝顺的形象。在这个以女性为首的海神家族当中，缺席的男人依附于女人的记忆已不书写，而林子作为单亲妈妈228受害者一卷白色恐怖
受害者却对于国民党政府持续的追讨公道。叙述者透过书写将家族秘密公诸于世，让家族史成为隐喻台湾集体经验的公共历史，则更暗示妈祖的女性信众已经进入公领域发生转化男性中心的结构。妈祖信仰在慈爱宽容之外，经历更有性历史。从赖香吟的这个虚构与纪实里面，透过启蒙描写台湾才要迈向后殖民，到宣怀民鼎，透过选举与媒体的政治狂热，呈现台湾趋向后殖民，以及两篇对于戒严时期殖民体制感觉结构的反思。赖香吟对于台湾后殖民的迟到提供了重要的知识分子集体意识图像。它不只是描写不同政治身份知识精英历经后殖民转向的一个内心变化，也描写了在后殖民国家主义和殖民体制旧势力两边阵营内部的差异，由后者转向前者的可能或不可能，以及两边中间的模糊地带。好，那就到这里，谢谢。